就在大马路上听到女生大喊有人袭胸，热心骑士立刻一路追赶，追了大约300公尺，在路口监视器拍下涉嫌袭胸的嫌犯急着逃跑，就在南田路与兴业东路，不仅闯红灯撞倒了一对老夫妻，热血骑士上前抓住他的外套时，一个不小心重心不稳摔倒了。但热心的骑士锲而不舍，再度追击并联络警方，最后嫌犯弃车逃窜到小巷子里头去。始终不放弃的骑士终于跟警方联手抓到了嫌犯，重心不稳摔车，就听到一个一位女子大喊：“欸，抓变态！”然后情急之下，我就摩托车骑了，我就狂追。他说这是他第一次跟警方合力围捕嫌犯，害他全身抖个不停，过程十分的惊险，而他拼命的精神也让人佩服。主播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